90后3线城市摄影师，今日拍摄桃酥。客户的需求是要跟原料结合，这个桃酥里面包含的是玫瑰花，这里就用玫瑰花瓣作为点缀，整体采用三角形构图。方形柔光箱打亮产品的同时压暗背景，第二盏灯跳闪补充暗部细节，同时用2个银色反光板勾勒轮廓和提亮暗部。最后，大家看下成片吧。